探索科学新知，体验生活科学。今天的发现科学专题要带您看看，闪电在陆地上并不少见，但是在海上却很少发生。不过海洋区的对流强度其实是比较强的，照理来说出现闪电的几率是应该不低，怎么发生次数反而是比较少的？有国际研究团队就发现可能的关键因素，专题报道带您关心。云层中一道闪电从天而降，将夜空整个照亮，这样的景象在陆地上相当常见，但在海上却是少之又少。那这边的颜色紫色是低的，所以海上通常数量很少。虽然海上像赤道这边本来是有蛮多强烈对流，但是看不到什么闪电。到底差距有多大？根据中国、以色列和美国的研究人员搜集全球云层跟闪电产生的测量数据，检测不同颗粒组成的云系是否会发生降雨或闪电，结果颠覆大家的想象。大部分这种陆地上的这种闪电密度是比较多，但是在海上这边也比较少。可是呢，我们去看就是说，这种比较红色这个是我们说在海上对流的这个强度，其实你可以看到在海上其实是它的这种能够形成对流降雨，其实它的这个条件是比较大的。但是为什么对流强度较强的海洋区域闪电发生次数反而比较少？科学家发现烟雾似乎扮演着重要角色。研究团队观察到，在有烟雾的地区所出现的闪电少了90%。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他提到的这个海盐，那海盐粒子很大，而且稀释性很强，所以通常它对降水形成是很有帮助，会让暖云降水有效率。那有效率的话，水就液态水就会移除了，就上面的冰就变少了。对，因为上面冰少了，你的电荷分离的过程就变弱了。原来厚厚的云层里有许多不同大小微粒，当这些冰雪颗粒相互碰撞时，会传送电荷。像是较小的冰晶带有正电，较大的冰线则是负电。而在上升空气的带动下，较轻的冰晶会跑到云层上端，较重的冰线则是往下降，渐渐的就会形成电荷分离。当云层上下之间的电位差够大时，就会出现闪电。但如果海洋水汽中存在着富含海盐的悬浮微粒，会使形成云的小水滴增大，在云层增长到可以累积电荷的高度前，就会以雨滴的形式掉落，进而减少闪电的形成。比较大的这种凝结核，所以就造成了相对来讲的话，它虽然对流会比较明显，不过呢，它造成这种比较大、比较重的正负电荷的这个电位差就比较没那么大，所以就变成在海上那种闪电发生的一个现象就比陆地上来的少。不过烟雾到底是怎么形成的呢？你会看到会有一些白浪，它是会翻起来，然后打到水里面去，就把空气带进水里面。那这个空气当然浮起来就形成气泡，这个气泡破掉以后呢，就会有小小的水滴会跑到空气里面去。那既然是海水的话，这个海上的这个小水滴就含有盐分，那蒸发以后就会形成海盐。但是这些微小颗粒并不全然是影响闪电多寡的原因，因为像是风、气温或是不同天气条件，都有可能左右闪电的发生频率。那当然有可能有其他的一些机制，比如说化学上面机制，海盐的成分，跟陆地上的这个我们所谓的气溶胶，它的成分不太一样。那也有人认为这个成分的不同也可能造成闪电的差距，但是目前都没有确切的证据显示哪一个为主。虽然目前科学家还无法找出海洋盐雾跟闪电发生的直接关联，但透过这些研究，仍然有助于揭开闪电的神秘面纱，进一步掌握剧烈天气系统的发展。